下雨没拿雨伞，这里边弄了个热天桥，把人行道也给堵住了。要不然的话，我能猛跑几步，跑过去，衣裳也湿不了。哎呀，这在这儿天桥底下等会儿吧。天桥底下等会儿，然后刚给同事打个电话，让他帮忙给我送个伞。哎呀，真是郁闷呐！看着没，前面这个人行道堵住了，要不然的话，我可能猛跑几步，身上其实也湿不了多少。这你说让我上这个天桥再下来，我估计一会儿衣裳就被湿透了。都说这个一场秋雨一场寒，我估计这场秋雨下完以后，天气就会变冷许多了。一场秋雨一场寒，十场秋雨好像就穿棉袄，好像是这么说了。一天又一天冷了，眼看着夏天就过去了。时间过得真快。